和树木排放的二氧化碳总量，但研究人员指出，计划也可能有负面作用，比如蝗灾以及从降雨上影响亚马逊雨林。这两天，广州花都的一位大叔在公交车上由于空调的问题与司机发生了争执，在车上借酒撒泼，被乘客用手机拍下来传到了网上。这段视频被转到了各个大论坛，一时间这位大叔成了网络上的热门人物。这位醉醺醺的大叔刚上公交车没多久，就开始对着司机大吼大叫，要司机把空调开大。随后司机表示要把车钱还给大叔，请大叔下车。可是这句话好像捅了马蜂窝一样，大叔开始不依不饶。我可以买买一个来的钱，我的你都亲我，你亲我我就还给你，你亲我我就还给你。真是够狂的。这时候有一位阿姨好言相劝，同样被大叔劈头盖脸的一顿骂。这位大叔在车上一边抽烟一边指着司机怒骂，搞得公交司机根本开不了车。你坐翻埋去，我唔坐，我就系咁嚟噶，我就唔坐。我唔理你。酒后失德，丢人现眼，引以为戒。那么作为国内四大车展之一的成都国际车展18号正式开幕了，来自于国内外的展商带来了68个品牌的500多辆汽车参展，其中电力车、油电混合驱动车等新能源汽车成为了本届车展的亮点。新能源汽车中最引人关注的是这辆奔驰轿车，它采用油电混合动力驱动六缸的发动机，百公里油耗竟然只有8升，堪称最省油的豪华轿车。不仅省油，而且节能环保，3.5 升的排气量，每百公里二氧化碳排放量仅为188克，大大低于同类车平均水平。不仅是豪华车，一些中档车型也推出了油电混合动力车。我国的一些自主品牌的多款新能源汽车也亮相车展，低速度、低油耗，很适合城市道路的行驶。但是新能源车与同品牌、同档次的车型相比显得有些偏贵，而且存在充电不方便的问题。虽然一些车配有快速的充电装置，但是尚需在各个加油站推广建设以后才能发挥优势。每年的通信展几乎都是一场手机博览会，今年也不例外。在今年的中国国际信息通信展览会上，记者发现了一些专门为盲人、老人、儿童等特殊人群需要设计的爱心手机。像我手上拿的这一款呢，就是为盲人朋友设定的盲人手机。那我们看到这个键盘是非常大，而且上面呢有凸起的盲文，方便盲人朋友来触摸。此外呢，它还有具有这个语音识别的功能。那像这一款手机啊，就是专门为老年朋友设定的这个老年手机。我们看到这个键盘和